美国最有可能就是出动 B1 结合 B2， 不然就是在海里面的，你根本找不到它。核子潜艇直接发射战斧巡弋飞弹。那但是我们要特别强调一下，伊朗空军可不是三脚猫啊，它有 S300，甚至有 S400，俄罗斯最精锐的防空武器。大家还记得1980年到1988年的两伊战争，伊拉克空军根本不是他对手。我的感觉啊，川普现在已经想好了计划，要发动，这几天就会进行很大程度的军事干预。而这个军事干预呢，会完全出乎大家的意料之外。观众朋友，今天节目一开始，赶快来关心在中东情势。今天我们要来特别关心到是美伊现在正式进入开战的倒数。今天特别关注到是伊朗现在也在备战美军了，包括了现在集结的，据传达到了2000万来自于巴斯基民兵在做动员。另一方面，俄中会不会也在介入，甚至或许是在观战而已呢？中东战事一触即发，今天我们会一起的来做关心。三个火线话题，今天请来宾特别帮我们做解答。第一个，我们来看到是伊朗现在教战，要打击可能最终攻击的目标就是美军的基地，而另一方面是真的已经要打起来了吗？因为美国跟澳洲已经在启动撤侨，从伊朗撤出来了。美军现在高度戒备，是否已经站在开战的门口？这是第一个问题。接下来我们来关心到是伊朗现在蓄势待发，准备了包括了2000万的巴斯基民兵，加上2000枚飞弹蓄势待发，和俄罗斯恐怕在这背后帮忙撑腰吗？伊朗有没有能力可以打击美军跟以色列呢？最后来看到的是，如果真的不幸开战了，双方开战，那么中国跟俄罗斯的角色会是什么呢？会出手相挺吗？还是冷眼旁观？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都会一次的来做全面的解答。赶快来看到，这个是来自于伊朗的最高领袖哈米尼放话了。他在社群平台上面特别注意到，是以俄语来警告华府。他说：“你的态度已经严重的失算了。过去美国你就因为误判受挫，未来你也将会因为错误的计划导致你再度的失利。”而他这次特别使用俄语，也被专家分析说是在显示伊朗正在快速的向俄罗斯靠拢当中。另一方面，伊朗的国会议员也开始警告美国了：如果你真的敢做军事上面的干预，那么包括你在中东的基地、还有船只跟人员，都会成为我们伊朗攻击的目标。这是来自于议长的最新说法，他说会让美军遭遇永生难忘的教训。是不是真的已经进入开战倒数了呢？我们从几个迹象来特别做观察。首先来看到美国跟澳洲的领事馆已经开始做示警了，空域随时可能要关闭，所以呢紧急发布了撤侨令。另一方面，白宫现在也发布了一个动员式的一个贴文，大写的字母是写着说：愿上帝保佑我们的军队，愿上帝保佑美国，而我们现在才正要开始，这是第二个迹象。再来看到是五角大厦的披萨指数也现在不断的浮动，甚至是飙升当中。分析指出了，这是在美国在这中东地区的部署。他说，美军在卡达的乌代德空军基地这边已经部署了这一些先进的战机，搭配战舰，随时都会可能对伊朗地区发动空袭。而川普另外一方面，除了在军事上面喊说要介入之外，在经济上的制裁也正式的展开。他说，跟任何有伊朗商业往来的国家将会被课征25%的关税，但是这样子的一个关税也被专家嘲笑说，是不是你川普无计可施，所以只能打出关税战呢？我们也要来看到，伊朗也不是省油的灯。现在美国祭出了各种的军事武器，在做准备的同时，伊朗在军事上面的准备包括了他声称拥有2000万的民兵正在动员，这个是巴斯基准军事组织，准备要来镇压这些抗议的群众，并且把这个矛头也对准了美国跟以色列。另外还准备了2000枚的飞弹。还有就是伊朗的国防部说啊，不只是他们自己内部有足够的武器，甚至现在还传出有量能可以做出口。他说，接下来其他的国家可以透过加密货币来跟他们买武器，而可以买伊朗的武器，包括了伊朗的导弹、伊朗的无人机，还有它的战舰，还有短程防空系统等等。而俄罗斯在这几天也被发现，他不断的往来德黑兰，是否在暗中援助伊朗呢？被拍到他的运输机不断
的在这个德黑兰的附近，被猜测可能就是在提供军事的援助，或者是为最高领袖在撤离上面来做准备吗？我们今天看到伊朗不管在军事、经济、外交上面都已经开始做准备了，而美国另外一方面，除了动武可能接下来的动武之外，制裁也在进行当中，所以节目一开始要特别请教干哥了。伊朗这个快速的动员，还有包括它的军事武器都准备好了，还透过俄罗斯取得一些技术，代表它已经准备要对美以正式的发动攻击了吗？如果战争真的爆发，中东地区的安全会如何发展？伊朗真的有能力打败美国跟以色列吗？干哥怎么看？好，伊朗跟委内瑞拉情况完全不一样，你没有办法斩首，你也没有办法活捉。那个哈米尼为什么？因为他们是一个封闭的世界，也就是说，他们是一个坦白讲，这个回教国家、伊斯兰国家，他们的那个防卫跟他们的一个保密的系统其实是蛮健全的。所以说，你如果美军或是 CIA 他们要得到先期的情报跟资料的建立的话，老实讲一句都蛮片段的。所以这次我觉得。川普在下手之前，他要考虑再三。去年6月，他用 B2 轰炸机解决了一些伊斯法罕的那个地下核设施，那是用空中武力做得到。但现在你遇到的是伊朗的情势动乱，它已经衍生成为全国性的暴动。根据国际人权组织的看法他们的统计数字说，可能死亡人数已经上千了。但是我们就是国际媒体没有办法进到现场去理解真实的情况，我们只听到很多周边的报道。那伊朗官方是说已经死了100多名安全部队，那你可以向上推的话，那平民死亡的应该是在这个5到6倍，所以我们认为是500-600人的平民死伤，这是可以被预估的，可以被接受的。可是如果说你美军想要直接去干预伊朗的内政的话，我觉得可能性不太大不太大。为什么？因为那个就必须是要出动正规部队才有办法做到。好，那我们现在来看，有人说美国在波斯湾、在中东当地现在没有航空母舰怎么办？不要多虑没有航空母舰，我们还有这个 B1 轰炸机跟 B2 轰炸机，再来我们还有核子潜艇。为什么呢？我们可以对针对性的目标可以发射战斧巡弋飞弹，这是美国的强项。也就是说，精准打击。什么叫精准打击？外科手术式的精准打击伊朗的神学就是说那个宗教政权的最高的指挥部，也就是说哈米尼他的住所或是他的开会的地点以及革命卫队这些将领所群聚的地点，这些资料美国全部都有。一次打击可以产生什么样的效果，端赖美国情报的准确无误与否。所以说，你既然美国在地中海上或者是在波斯湾上现在没有航空母舰，那并不代表美国就不能够出手干预，因为美国是全球的力量。所以，就算是航空母舰上面的战斗机，也没有办法飞那么远，因为从亚丁湾、波斯湾飞到伊朗境内再回来，已经1000多公里了，这是战斗机的极限。所以需要轰炸机来做。美国最有可能就是出动 B1 结合 B2 两种飞机一起来对点式的精确打击，这是最有可能的。不然就是在海里面的，你根本找不到它。核子潜艇直接发射战斧巡弋飞弹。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伊朗自己本身的防卫力量。伊朗还是跟委内瑞拉一样，它有 S-300，甚至有 S-400，俄罗斯最精锐的防空武器。那但是我们要特别强调一下，伊朗空军可不是三脚猫伊朗空军从巴勒维国王时代就非常有名。大家还记得1980年到1988年的两伊战争，伊朗空军打伊拉克空军两伊战争，那根本就是摧枯拉朽。伊拉克空军根本不是他对手。为什么？很重要的就是因为伊朗空军在40-50年前是美国人训练的，它是由美国训练的，所以现在它还保有 F-14熊猫战斗机。大家相信吗？就是我们常常看到的《捍卫战士》那部电影里面，伊朗怎么样，他都想办法保存下了 F-14熊猫战斗机的战力。虽然现在大概只剩下50架，因为当初买了80架，
然后伊朗还有很多美式装备，到现在还能用 F4幽灵式战机、F5战机，现在都能够用，所以大家就想说，原来伊朗是这么强的国家，对他的空军飞行员非常优秀，他绝对不是马杜罗的那个空军完全不上来迎击就垮掉的那种空军。所以大家要知道，伊朗的空军非常强，但伊朗海军只有炮艇式的那个飞弹巡逻舰而已。那伊朗陆军的话根本不存在，为什么？因为他现在就是用了这个叫做巴斯基民兵啊，他们现在坦白讲一句，他们没有养一支陆军，因为他们都是靠民兵。那伊朗其实他真的拥有的陆军叫做革命卫队，对，啊，他革命卫队的人数不超过10万人，那所以革命卫队其实老实讲，那是一种象征性保护什叶派政权的一个兵力而已。那但是真正的实际的作战能量如何呢？其实外界不知晓，但是我们可以理解，就是说，大概这个伊朗的陆军啊，没有办法跟现代的先进国家的那个国防武力来相比较，因为他们都非常封闭，而且不跟外界交流，所以他们的资讯坦白讲一句，都是我们外界很难知道的。那所以他这次靠那个巴斯基民兵呢去镇压这场活动，听说杀害了很多无辜的人民。那这场暴乱是从2022年那个叫做艾米尼的一个22岁女学生引发到现在。讲句实在话，为了一个女学生她没有包好头巾而引发这么大的动乱，其实我觉得对于伊朗政权而言，那是得不偿失的事情。但是我认为说，川普现在已经想好了计划要发动。我的感觉啊，就是我个人的观察，这几天就会进行很大程度的军事干预，而这个军事干预呢，可能会完全出乎大家的意料之外。美国可能要下定很大的决心去做这件事情，才能够达到他在委内瑞拉树威之后，又在伊朗创造一次美国奇迹的美国胜利。对于川普的未来的连任他想要再连任，到底行不行呢？我看就看这一役了。好，中东战事一触即发，有没有可能伊朗成为在继委内瑞拉州川普下一个就即将要拿下来的地方？因为刚刚干哥也提到说，伊朗的空军特别的强嘛，那其实伊朗现在也在打一种心理战，甚至先发制人，他想要先攻击，在美军先攻击前攻击美军基地，是否有可能发生这样的事情？如果真的遭袭的话，美伊是否会跨过战争红线？大使又怎么看？美国如果要对伊朗进行攻击的话，那一定是这种定点打击，然后呢是重要的这个战略，或者说的目标，包括人，除了这个核子基地然后重要的这个飞弹基地之外，要不然就是针对现在的这个最高领袖哈米涅，或者说是针对他的总统佩德西奇那这些不是那么容易，那可是问题现在美国就一直在给他出兵找一个理由，看起来他是找到理由了。因为川普在前几天他就说，你如果伊朗你开杀戒的话，那我就要动武了。那现在呢，这个到底多少人死不知道，这个我看这个有各种数目BBC 是2000人，而且 BBC 把它讲得非常恐怖，说医院里面那个尸体都叠在那个地方，而且呢，我这些家属去找到尸体的时候，每一具尸体还要花钱赎回，那是人间炼狱，那可是问题又有美国的一个比较受到，就是说其他的 NGO 比较有公信力的。我不是说 BBC 没有公信力 ，BBC 前一阵子被抓到拿美国 CIA 的钱嘛，对不对？那他这个就是说，这个美国有一个人权活动家的一个新闻社，他给出一个详细说，他说死亡人数538人，那么被捕的人数有1.06万人，那外界一般说这个数目比较可靠，那你要知道这个是伊朗全国，伊朗有多少人口你知道？9000万人，而且伊朗的国土有多大？伊朗的国土跟我们中国的新疆几乎一样大，160万平方公里。我们新疆是166万，伊朗就160万。是，所以呢，它有30几个省，所以说有一半省份都陷入了动乱有动乱发生。那可是呢，德黑兰最近
有人住在德黑兰的这些外国的侨民，现在发回来的消息就是说，超商、银行、政府部门正常营运，然后呢，基本生活物资供应稳定，没有大规模抢购的情况。那我也看到大陆这个相关媒体报了德黑兰的街头，还是上班时间街上都是车子。所以一个国家发生动乱，你可以找到点，因为西方的媒体拍出来很多大规模的抗议啊，纵火啊、爆炸啊，对不对？然后拿这个巴勒维时期的国旗拿出来，对，然后还有这个伊朗的国民军，2个国民军把这个巴勒维的国旗在地铁车站展出来，这些在西方的媒体里面，哇，广泛疯传。可是一个问题就是说，它是不是很普遍？不过事实上，伊朗是已经到了一个危机点了，因为1月8号当天，伊朗的这个政府下了一个决定，叫断网。断网，甚至电话通讯都断了以后，看起来整个情势立刻就平稳下来了。那个时候，很多内部的这些在抗议的团体向外界反映说，请你们赶快叫马斯克打开星链计划。对。然后那个也外传星链计划的地面接收器马上运去了3到10万个，可是呢，后来又传出来说，没想到伊朗的这个电战能力那么强，居然把星链计划都把它屏蔽了。所以呢，事实上的话，现在这个情况看起来，伊朗的动乱，起码西方要不然是找不到新证据，要不然是没有消息传出来，看起来好像态势比较平静。不过原因是什么？因为这是一次经济引起的，它缺乏有组织的政治团体，或者宗教团体在后面做长期的支援。所以呢，只能说美国失去了一个出手的机会。那是不是还可以找到机会呢？那伊朗已经强烈反映说，你打我就反击。对。那现在就看川普打不打。是好，如果说川普接下来真的打的话，那接下来中国大陆跟俄罗斯他的角色又是什么？会支援吗？还是袖手旁观？那上这个又怎么看？我讲这次其实之前的动乱当中也查出说有一些枪支火药。那这个部分在伊朗那么严格管制枪支的环境，还有宗教教义的地方，无疑的一定是外来力量，那么也开始要介入，想要浑水摸鱼哦。如刚刚大使前面所讲的，这可能当然也是前阵子美国或川普表达他要对伊朗动武，如果不是内部动乱的话，单就先前以色列跟伊朗之间、跟美国之间的这个军事性的部分东西，其实恐怕不见得是有很好的机会。所以我们看，其实这次确实在伊朗历来说是一个巨大的空前危机哦。那到底能不能怎样？到底会不会整个伊朗崩解？当然，在欧美的媒体里头都在看谁，哇，你要崩解掉了。但是现在看起来，伊朗还是有透过刚刚前面所提到的这些技术性，因为所有的这些的混乱都是扩散。所以，当你网络真的一断了之后，你根本就不知道别人在干嘛，你连自己的同路人你可能都没有办法联系上，所以这确实是釜底抽薪的这一招。不过，我们还是看到说，这个东西你说能够解决吗？我不认为，因为要知道这次的动乱它太深沉了。它是从民生最核心的东西，因为被制裁太多年了，伊朗的社会里头，它的货币贬值到难以想象，所有的东西贵得离谱。他们现在讲说，普遍来讲，一般吃肉的部分，从每个礼拜可以吃2次到每个月吃2次。那所以这里头包括它的货币的一直改变，所以这种民生核心的崩解，这个东西如果没有处理，现在只是暂时的止缓而已，它并不会就平静了。因为要知道，这一次还包括伊朗整个产业的坍塌，因为你的石油各方面的出口都没有办法卖钱，因为被制裁了，不止石油都被制裁了，所以产业其实是这一次企业界是最早出来上街头抗议的，然后民众各方面加入，后来甚至连政府的工作人员也都加入。所以这个东西我们看到，伊朗其实在先前经历以色列战争，按照道理，民族主义会让大家摒弃里面的问题，不是吗？但你会发现这一次竟然没有哦，而且穆斯林的这个宗教性的控制或者这种把持，其实这一次也坍塌了。所以我觉得现在只能说暂缓，但这种核心的问题没有解决好。中国、俄罗斯呢，它当然不可能袖手旁观，但是它能做什么做的有限。因为中俄对于对先前对以色列的部分支持，它就是大国的支持，政治、军事、经贸的支持，碰不到民生问题啊。相较于过去美国来说，美国就是跟伊朗敌对，它的情报战，它就是深入基层、民间、学生、企业各方面，在里头煽动，
那川普现在虽然没有像过去美国之音已经被停掉了，没有办法接申论，可是伊朗已经是自己内部到这样子的地步，所以中国跟俄罗斯这次会感受到，如同委内瑞拉一样，大国友好的合作，通常友好的关系，情报战。做的就不会像美国敌对的关系情报战做的这么细密，所以支持的程度对于民生社会，中国俄罗斯就碰不到，碰不下去。所以这个部分，我觉得这一次伊朗跟委内瑞拉会对于中国跟俄罗斯整个它的联盟关系，包括情报的核心，我认为一定会重建。好，观众朋友，今天节目一开始赶快来关心，因为现在呢，中东战事看起来真的是一触即发了。川普现在喊可能会来进行开战，正式进入倒数。伊朗方面也非常强势，现在说据传媒体报道，号召了1000万民兵之外，还手握这一种高超音速的武器，希望能够来做反制。如果再加上中俄的战力的话，他们会不会一起出手，还是会袖手旁观呢？中俄伊是否会一起来集体对抗美以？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会一起的来做关心。好，今天3个开场火线话题，我们请来宾特别帮我们做解答。首先，川普已经点名了，他会做军事的介入，而且他说已经准备好了。那么另一方面，我们可以看到伊朗的街头现在因为示威暴动，所以造成了非常多人伤亡。美国已经喊话会对伊朗开战，难道进行正式的倒数了吗？第二件事情的是，伊朗号召现在传出1000万的民兵要展开全面的军事化镇压，针对这一些抗议人士，并且他手上握有非常多的武器，不管是有关于飞弹，或者是这些高超音速武器，还有无人机等等，能不能对以色列跟美国造成严重的威胁？今天就军事武器面，我们也会做一个比较深入的讨论，最后也会来关心在中俄这一场战役上面会怎么样选边站呢？今天这些议题都会一起来做讨论。好，赶快来看到这是最新消息哦，因为是不是逼近了中东的战争临界点？川普现在最新呛虾，他说会祭出前所未有的一个打击，不排除甚至是军事介入，在伊朗采取强硬手段来这一些持续的镇压援助抗议的民众。目前看起来，美国方面最可能会采用的手段就是用空袭的方式来进行攻击。川普10日在社群最新发文说，美国已经准备好了，会来提供协助。刚刚提到了伊朗的态度也非常的强硬，我们看看伊朗说什么。他说，一旦美国真的介入的话，会立刻的对以色列跟美国的基地展开一个报复性的攻击。我们看到现在其实德黑兰的内部也开始动员了，有一个说法是不是要进行内战的模式呢？伊朗的这个政府他已经号召了民兵做起义，目的是要镇压现在在各地展开的这种反美反以的示威民众。那么官方现在资料显示，伊朗境内的民兵人数已经超过了1120万人，是相当多的。会不会真的展开全面的军事化行动呢？这个都会值得观察。另外一方面，现在看起来伊朗它在加速盘点它的军事武器来进行战争吗？包括了飞弹跟无人机在做随时的待命。其实美国的国防部跟华府智库多名军事专家就已经盘点并且分析过有关于伊朗在飞弹跟无人机方面的战力，他们是这样说的：说伊朗拥有中东规模最大、种类最齐全的弹道飞弹库，甚至具备这一些洲际飞弹的潜力，并且可以透过像是一些法塔赫凯巴尔甚至尼什等型号，对区域就可以造成非常严重的威胁。今天我们制作单位也特别整理出了有关于伊朗它这些飞弹有哪一些战力是非常强的呢？比较有名的包括了这个法塔赫高超音速飞弹，曾经它突破以色列的铁穹，那么技术协同也被指说跟中国大陆是高度相关的。另外就是尼什系列了，它的射程约落在2500公里，现在正在研发的是可以射程涵盖到4000公里左右的。再来看到是伊朗的主力中程飞弹，就是流星等等，这一系列的这个飞弹武器都是美国跟以色列现在比较担心的部分。这背后有谁在做技术的支援呢？现在也直指是否有中国大陆的帮忙。来看到是中国撑腰有关于伊朗的武器被美国报道说多次的运送了飞弹的推进剂关键原料
高氯酸钠给伊朗。这个数量是足以让伊朗生产大约500枚的中程弹道飞弹的。纽约时报也报道说，伊朗目前手上握有数百到2000枚射程可直接威胁以色列的飞弹。所以节目一开始要来特别请教杨老师怎么看了？川普已经点名要空袭，甚至放话说他准备好了，代表美国对伊朗现在是要开战倒数了吗？刚刚讲到伊朗有这么多的武器，不管是他的民兵1000万民兵，或者是他的飞弹、无人机、高超音速武器，能够对美以造成实质的威胁吗？老师怎么看？先看伊朗内部的这个暴动哈，它刚开始的时候是经济因素，那物价、通膨，然后市场的整个混乱，当然也就结合了就是数十年来他们可能对于伊朗的哈梅尼政府，尤其是革命卫队。掌控政治、经济跟军事实力，但是呢，贪污的传言不断，那连续的在就是政治上做这个操纵。伊朗相对的，其实在中东的穆斯林国家是有选举的，是民主的，那有选举制度，连他的总统都算是有意义的选举。所以这一次伊朗内部的这个暴动，现在看起来从经济上的暴动已经走向政治上的动乱。那会不会进一步变成国内的革命暴动？那我们现在在观察。不过官方的反应现在似乎是从军事到革命卫队，甚至要组织民兵，要开始在做镇压。我必须要讲，伊朗的这次暴动在时间点上，那对美国媒体、对川普政府，那真的是捡到枪，也就是针对他们从委内瑞拉到格陵兰这种无法无天帝国主义式。破坏国际秩序的作为，突然之间，他们就可以很高尚的、很有道德的说要去支持伊朗人民的争取自由。那甚至呢，用军事的手段，那还讲到可能用经济的制裁以及网络的就是制裁。那经济制裁不几十年了，网络制裁现在伊朗内部网络都断了，你来什么网络制裁、经济制裁还有什么用？那所谓的。在军事上做准备，我觉得这个当然一直以来都是个选项。在以色列的加沙战争大屠杀的时候呢，伊朗跟以色列都发生过几次的，就是无人机和导弹的这种就是交换。那到后来最近一波的时候，整个伊朗因为它量多，使得以色列的这个铁穹体系这个应付不暇，那很多的都市像特拉维夫都遭受到这个困境，美国就出手。攻击伊朗的核设施，所以这个时候你看到美国攻击伊朗的核设施，是因为伊朗要发展核武器吗？当然不是，所有的其他的国家都知道，它距离发展核武器还有相当长一段距离，基本上是在解救以色列。现在呢，它基本上其实在解救自己在拉丁美洲的这些无法无天的作为，尤其是美国媒体，我看到美国媒体的这种对伊朗的情势已经铺天盖地的说到，好像是要挽救整个伊朗人民。现在这是一个最佳的这个机会，那至于川普是不是真的敢用，我觉得他可能要看情势的发展了。因为伊朗的政府，他现在已经毫无忌讳的去针对可能会危及到他们政权的这个暴动，采取镇压行为。这镇压可能会很血腥，没有错。那外力的介入，如果使得伊朗政权受到影响，甚至这个濒临灭亡的时候。他拥有的武器当然也会报复了，他要报复不一定要打以色列，以美国在伊朗周遭就是波斯湾附近的空军基地，当然还有很多了，基地还有很多，所以这些报复有没有用那是另外一回事，但他会报复，所以美国也会去评估说，他如果真的去针对伊朗采取任何的军事攻击，这个跟打那个格陵兰或者是委内瑞拉完全不一样的，也没有什么。太大的 CIA 的这种渗透这个能力，不过呢，它当然可以把持续就是伊朗内部的动乱继续的就是恶化。那会不会因此能够帮到伊朗的暴动去改变政府？我们也不知道。而伊朗如果真的暴动持续，政府更替的话，那下一步伊朗会走到哪里也很难讲。这个国家这么大的人口，那在这边这么的重要，拥有这么多的这个军事武力，未来的发展会很混乱。
好，同样问题也要请教蔡委员怎么看？那因为刚刚耳麦也有收到最新消息，是美国的议员最新放话，他说在今天晚上会终结伊朗的暴动，是说今天晚上似乎是不是就会开始动手了？第一个问题要特别请教委员。另外就是刚刚伊朗讲到嘛，他号召了不管是1000万民兵，或者是他的各种飞弹、无人机、高超音速武器，真的能对美以造成威胁吗？没办法，因为民兵是地上作战的，美国、以色列没有那个能力用地面武力来入侵伊朗，但是空中轰炸就不可避免。只是这个空中轰炸有没有办法像贝鲁特大轰炸那样的轰炸能量？现在大家在观察是不是有这个能量。因为贝鲁特大轰炸了好像40几天吧，就几乎把贝鲁特全部瘫痪了。这是最主要的美国跟以色列可以采取的。而轰炸的对象呢，一定是伊朗的党政军教派组织以及它的所谓的弹道导弹的弹药库或发射地点。那这个美国已经调查得很清楚了，所以轰炸只是看伊朗能够躲得多厉害，那反击得多快。那第二个，伊朗几乎完全没有像样的防空导弹，完全没有。啊，既然没有防空导弹的话，美国的轰炸机啊，这个以色列的轰炸机啊等等，就可以如入无人之境。那这个伊朗是非常非常吃亏的啊。然后第三个，伊朗啊，这个残余的洲际弹道导弹或者什么高超音速导，我是不相信伊朗有高超音速导弹的，因为到目前为止都是媒体在说了，没有看到有任何一个军事技术上的杂志评估过这个事情。那他攻击以色列是难免，攻击美军基地是不可避免的，但攻击会有多少的战损，那不知道啊。以色列就要自己去加强了哈，自求多福啦。然后美军空军基地那倒不是问题，因为美军空军基地真的美军没多少人了，对，所以问题也不大哈。那破坏力也不可能太强，因为美军的防空力量还是有的哈，所以我们就看看它怎么发展。那只是说，伊朗的政权，这个教士政权，在经过1波、2波、3波的大轰炸之后，还有多少生存的实力啊？这是有待观察的。但是我相信，美国现在自己知道，他没有办法消灭这个教士政权，但是会严重弱化这个教士政权。这个教士政权可以说是贪污、贪婪。还有暴力，还有什么欺侮老百姓，搞得民不聊生啊！那受的好处都是教士集团跟革命卫队拿走了，国防军要钱要不到，那个真正的财政部收税收不到，一般老百姓做生意都还要付钱给革命卫队。你说这个政权怎么可能持续很久？而这个暴动刚好是给这个美国跟以色列来了一次的机会。对，那这种机会的话，中国跟俄罗斯根本没有插手的余地，也不敢插手。好，所以确实这一场暴动现在其实仍然在持续当中，给了美以可以介入的一个机会。我们帮朋友更新一下这一场暴动目前的最新进度，其实已经有100人死亡，数千人被捕了。那么伊朗持续的是镇压、血洗多个城市，特别看到的是一些比较惊心动魄的画面，包括伊朗它的德黑兰急诊室人满为患已经急到护士都来不及做 CPR 等等，伤者大约是落在20到25岁的年轻人，目前看起来是最多的。很多人不管是眼睛啊中弹，或者是穿过后脑等等，非常的严重。现在伊朗的医院里面都已经挤爆了。我们也持续来看到中俄接下来的角色是什么，会不会来协助伊朗？老师怎么看？我想大家必须要了解一下，就是说中国大陆而言，中国大陆跟伊朗之间没有任何军事同盟关系。中国大陆唯一一个有军事同盟关系是根据1961年7月11号跟北朝鲜签的这个就是中朝友好互助合作条约的第2条，它根据这个有。那其他呢，它可能有很多跟它友好的政权。面临军事威胁的时候，其实他也从来没有去插手，甚至呢有这个华裔啊，像印尼排华，他也会直接跟印尼政府讲，你是在屠杀自己的公民，你知道，不是因为他是华裔，我们就应该有任何人。所以，中国大陆啊是这个不建立军事同盟，不去干预他国内政，然后也没有任何这个对于伊朗的条约内这个义务。但是呢，我是觉得大家应该审慎啊去思考这些消息。西方媒体啊，
不是我讲，在这个就是两伊战争或者说是入侵伊拉克还有阿富汗，有太多的假讯息，而且有时候谎话编的到自己都不合理。你看这边镇压反美反以的示威那个民众，对不起，现在伊朗政权是美国的走狗，以色列的走狗，他去镇压反美，他巴不得你在那边做反美反以的示威那个民众。而且呢，我讲实在话，就是说。西方媒体所能转述的报道都是集中在首都德黑兰这一带，那是不是普遍性的这样有民怨或者民众的这样子，就是说这个抗争的活动呢？其实也没有到那个地步，所以我觉得。这个即使这个政权啊，在很多地方它的形象并不是很正面，但是呢，你说它完全失控，我觉得倒还没到那个地步。所以这个假如不是派地面部队进去，然后去这个用这个弹道飞弹打击，或者说去轰炸。我可以讲说死伤是难免，但炸不出民主，也轰不出自由吧，对不对？所以美国呢，基本上来讲，嘴巴上讲了一套，但是使用军事手段，绝对是得到相反的效果。观众朋友，今天节目一开始，赶快来关心美国跟以色列将会祭出的这个铁拳行动来攻击伊朗。现在说是倒数72小时就会做攻击了，伊朗方面则是祭出了反制，他们的电磁兽现身，这背后有没有中国大陆在后面做技术上的支援撑腰呢？今天也关心的是中俄撑腰，这个现在伊朗的情势，开战是否正式进入倒数72小时计时呢？今天都会就这些议题一起做解答。3个火线话题，今天请来宾特别帮我们做解答的。以色列这次批准的最新行动叫铁拳行动，美以如果真的行动了，会在72小时内打伊朗吗？美军会派出他的地面部队吗？另外一方面，第二件事情，我们来看到伊朗的反制，包括他亮出了他的电磁兽，中国的武器跟技术到底有没有在这背后帮伊朗做支援呢？北京是在救伊朗，还是测一个新的战法？最后一件事情，我们会来关注到的是，伊朗其实现在面临的是内忧外患，在国内其实有这个全国的示威活动，已经在他们的全国蔓延。那伊朗另外一方面还要面对这个开战的倒数计时，在此刻中俄的军演跟武器的援助能够阻挡得了美以的攻击吗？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都会一起的来做关心。刚刚特别提到的这一场中东战火倒数计时，就是因为以色列的内阁已经正式传出，已经批准了这一场铁拳军事行动，72小时会对伊朗来发动突袭。我们要来特别看到的是，其实呢，种种的迹象都显示有可能战争是一触即发的。来看到旁边的阿拉伯联合大公国已经规划了在靠近沙烏地阿拉伯的边境，为以色列新建可以容纳超过800人的一个军事基地。如果这个计划成真的话，以色列正规军会是首度的把他们的常驻放到阿拉伯半岛常驻军哦。另外一方面，我们也可以看到紧张情势现在在升温，其他国家看在眼里，也开始在伊朗这边紧急的撤侨。几个国家特别明显，俄罗斯在过去24小时内已经出动了3架专机，紧急撤离自己的人员。澳洲跟中国大陆也同步启动了整体的撤侨行动。伊朗的官方现在研判了，他们认为美国跟以色列确实正在实质的筹备军事的行动，马上就会做动手了。另外一方面，伊朗的革命卫队空军也已经开始在自己的境内西部地区全面的活动，为的他们已经讲得很清楚了，除了对抗自己民众示威之外，对外还有这种外部势力的干扰，他们都想要来做镇压。那么伊朗也祭出了相关的反制哦，以色列祭出了这个铁拳计划，伊朗则是秘密研发它的电磁兽系统。现在呢，这个电磁兽已经正式的进入战略服役了，目的是要瘫痪对方的通讯、无人机跟精准打击能力的一种反杀的杀器。好，节目一开始要特别请教厉将军怎么看了。先是以色列批准的这一场铁拳行动，72小时真的开战倒数了吗？这会是斩首，还是一场全面的战争？地面部队，美国的部分会马上进来吗？伊朗则是有亮出它的电磁兽做反制，能够瘫痪美以的空优，再加上无人机吗？背后中国的角色又是什么？厉将军怎么看？我认为说美国跟以色列这场仗一定是如这个箭已经在弦上，非打不可了哈。
那为什么会这样呢？因为我们从去年6月13号到6月25号，以色列跟伊朗彼此互相用空袭的方式作战。我们从这场战争里面就可以看出来，伊朗对以色列已经是也可以称之一场不对称的作战。因为以色列它这个主要的作战战力，包括战机，包括地面部队，都比伊朗要强很多。但是伊朗可以借着这种高超音速导弹，可以打垮以色列，这是不争的事实。那对以色列来讲的话，这是危急存亡之秋，尤其他国家没有任何的战略纵深。那如果说是当以色列强大，或者是它的导弹弹药库数量多到可以再一次对以色列发动攻击，那我觉得以色列将会遭遇到灭国之灾。在这种状况下，从历次的以阿战争5次的以阿战争，我们都看得到，以色列一直是采取一种策略，就是先下手为强。所以这次我相信他还是会先下手为强。那现在我觉得这场战争已经展开了哈，刚开始这个不是靠着就是所谓的这种军事武力的作战，而是靠一场情报或者是群众战已经展开了。所以情报战我们看到，我认为摩萨德或者是美国的 CIA 早就已经渗透到以色列各个这种从政府高层一直到民间各个层级，大概都已经渗透进去了。然后在这边，现在我们看到伊朗自己国土里面总共有250几处的地方发生所谓抗议，甚至于暴动，而且是暴动越演越烈，甚至传出说有这个2000多人被捕，有30-40人这个已经上升的这种状况。我认为这个背后一定有美国或者是这个以色列摩萨德情报站的力量在里面。那第二个，在经济战方面，我们也看到以色列这时候对他们或者是美国是不是对伊朗也实施相关的经济跟情报战，让伊朗在短短的时间之内这个通膨突然爆炸了这么严重，这个原来一张地铁票在不到24小时从7万里尔拉涨到10万里尔拉，只是一张地铁票，它通膨速度是超乎想象，所以伊朗老百姓当然生活不下去。在这种状况之下，我觉得紧接着下来就是实质上的军事行动。那我认为这是军事行动，那以色列也会吸取上一次这个6月份那次去年6月份战争的一个作战经验，它当然绝对具有100%的空中制空作战的能力，但是它上次缺少的是地面作战。那我认为它会主要针对2个目标来做打击。第一个目标就是斩首作战，针对哈米内尼，对他来实施斩首作战，针对这个伊朗的这种精神领袖、最高精神领袖来实施斩首作战。那第二个要打击目标，也就是他最担心的核子武器来做打击目标。所以我认为这次除了说是之前延续制空作战的优势之外，另外也有可能采取地面的行动，但是这个地面行动应该不会是采取全面入侵，因为伊朗国土面积非常广大，那你全面入侵你要用的兵力是非常的庞大，那美国大概也不愿意再做重蹈阿富汗的覆辙，所以我认为他会采取的是这个委内瑞拉的这种模式，就是用特种部队进去里面然后对这个他们精神领袖哈梅内伊实施斩首作战。那或者是对这个核子武器、核子设施来实施破坏攻击，所以我们看到美国这次来讲的话，说现在运到欧洲去的武器，大部分都是以这个实施地空整体作战为主的武器，包括到我们看到他用C-17运输机运去的所谓对地的攻击直升机，包括阿帕奇、黑鹰等等这款直升机，还有它的 AC-13洞都是空对地实施直接支援打击的这种武器。那如果再搭配它的三角洲特种部队，我认为对于他们所谓的核设施来实施直接攻击破坏、物理性的破坏，还有对它的哈梅内伊实施斩首作战的可能性是非常高。那目前看起来，伊朗在这方面虽然说他们的这种总司令也放话出来说一定会坚强抵抗到底，可是我们要有待观察。我觉得在民心已经失去的状况之下，伊朗到底还有多大的一个抵抗的持续力？我觉得跟去年6月份是不太一样的。那你想要只靠一个软性的电池作战，就想要瘫痪掉美国跟以色列？大家不要忘记了，美国跟以色列来讲的话，
在科技作战、在电子作战，它的作战能力绝对不会比你伊朗还要差。那你国家已经穷了那么久，那我觉得说，你这个伊朗的抵抗哈，可能这个实质效果不大。反而是后续来讲，我们看看中国跟俄罗斯会怎么样出手到什么程度来帮伊朗，这倒是后续值得必须要观察的一件事情。好，厉将军特别帮我们整理，可以看到现在战事一触即发，现在说倒数72小时，将军特别帮我们提到，接下来美以采取的策略可能会包括了有在制空、还有地面、特种部队等等哦，做这个斩首行动，打倒哈米尼之外，包括了这个还有他们的核武设施。那另外一方面也要看看这个伊朗接下来的反制。请张将军来帮我们看他这个电磁兽的反制系统到底有没有功能啦？就是瘫痪美以的空优跟无人机，还有刚刚特别提到说，那有关于这个中国大陆跟俄罗斯又可以帮到哪一种程度？张将军怎么看？我看呢，这个以色列跟美国来动手对伊朗动手，我们可以看得说要有个对照组，就是委内瑞拉。那委内瑞拉91万平方公里，但是在伊朗的话，它的面积就比较大，将近2倍，164万平方公里。换句话说，要对伊朗动手，难度是比委内瑞拉要高得多。那在这个方面，我们可以看有很多相似的状况。第一个，双方收入都低。你要看伊朗它现在也非常贫穷，因为经过美国40年的经济制裁，它的国民所得才4300块美金。你看多少？这只有大概只有台湾的1/9。换句话穷到民不聊生，4300，然后人口又多，8800多万呢，快要将近1亿的人口。伊朗是换句话说，它经济的包袱是非常沉重。第二个，社会非常动荡，示威不断，然后到现在为止，已经在示威还有这种冲突当中，已经死亡最少45个人了。你看看，比在委内瑞拉动荡还大，因为已经死那么多人。所以对立非常的严重，它就让人民跟这个社会动荡，人民跟政府之中是相互的对立。第三个，间谍内应，委内瑞拉有内应，里应外合。那现在在伊朗也是里应外合。上一次的时候，我们在去年2025年，以色列还有美国派的这个 B2 的幽灵轰炸机这个轰炸，竟然还有无人机是从这个伊朗内部起飞攻击伊朗。这都是以色列安排好的。我们换句话说，这一次的行动啊，是摩萨德跟美国的 CIA 中情局啊合作，那这样又不一样。我们知道那一次的美国还有以色列在去年冲突对这个伊朗实施这个攻击的时候啊，伊朗完毕之后处决了好多的间谍，处决的报那个媒体上我都有看到。那现在有没有？我认为还有。那这样子的话，换句话说，又是里应外合，那这样对伊朗动手。我认为不是光只是72个小时的这些动手，我认为先军事上这个极限施压，让伊朗这一方面的军事上的压力非常的沉重之后，再动手，再下手。我认为2种，第一个，我认为擒贼先擒王，先斩首，对哈米尼以及他最高的政府的领导阶层动手，因为他现在有培养一个叫做理查巴勒维啊，理查巴勒维现在流亡海外啊，就是美国要培养的嘛。对。这巴勒维他是以前是王，理查巴勒维他是王储嘛，把他们除掉之后，他才可以回去啊，领导这一些这个反抗哈米尼领导的这些社会大众、平民百姓啊。所以你看，美国他都有预先培养这些人。那您刚才所说的这个中国大陆所提供的电磁兽，我认为这个管不管用？美国跟以色列会用反辐射飞弹的，你一发射电波，反辐射对着你电波就下去，你这样怎么？你发射电磁波是软杀，以色列跟美国可是硬杀哦，反辐射直接把你炸掉。以色列跟美国对伊朗会动用3个战略目标，第一个防空飞弹，因为这个对无人机也好，对轰炸机也好，或者对逆中战机也好会有威胁，先把这些防空飞弹把它除掉。第二个关通系统炸掉，美国不是对这个委内瑞拉炸掉它的关通系统雷达站嘛？一炸掉之后变瞎了，虽然逆中战，但是不要忘了，以色列或美国也会派出 F-15或者 F-16，这还有甚至有美国可不可能派 F-18的超级大防风？这个不是逆中，那但是把它炸瞎，是这个样啊。那这样子，第3个还有什么？第3个炸机场，这个伊朗也是有一些机场啊，那这样子的话，伊朗的空军空防几乎都没有了。我们看，但是伊朗有一个好处是在什么地方？德黑兰的首都，首都在内陆。不是像这个
这个我们讲到的委内瑞拉就在海边啊，对不对？这个卡拉卡斯就在旁边啊，就在海边一进来就到了。但是德黑兰不一样，德黑兰在里海的南端，在内陆是沙漠地带，人口800多万，所以这个就有困难度了。所以，但是美国的 CIA 跟以色列的摩萨德的情报机构可能会做得很好，还有在太空中的人造卫星可能会掌握他们的动态，因为他们有时候也会通联，对吧？那我认为还有一个就是看一看美国最近几天呢，在五角大厦附近的披萨店。披萨店生意好不好？披萨店生意如果稍微高一点点的时候，那还没有要动手。一到巅峰的时候，那披萨店忙不过来啊。那这个大量的这种我们讲的外送的一直在忙了，就是要动手了。我认为伊朗要赶快去看那个披萨店，这是很准的。对，就跟汉堡店，披萨指数就来了。换句话，这个方面的一个是斩首行动，另外一个还有一个就是刚才厉将军有讲的核武设施，上一次还没有打完。我认为那上次那个 B2 幽灵轰炸机啊，派了6架，带了12枚专利炸弹，很厉害。但是问题是还没有全部破坏。为什么？所以这次要动手。我认为就是为什么要动手？不是光为哈米尼哦，他们已经有内应有情报，核武设施并没有破坏殆尽。这一次也要对他做动手，所以是双重斩首行动加上破坏核武，这是这一次的双重目标。好，我们看到伊朗现在面对非常非常大的军事压力，来自于美国跟以色列。那这一盘棋，其实我们看到不只是这个伊朗自己的一个角色，现在说这个外部的其他国家能不能对他有更多的支援？我们要看到2个国家，一个就是中国大陆跟俄罗斯哦，因为这个最新的消息，他们也把手伸出来了。中国大陆它的唐山号驱逐舰8号正式的抵达南非了，接下来它会参与从今天开始一直到9号到16号由大陆主导的和平意志2026的联合的海军演习。那么俄罗斯的军舰也会再加入在这当中。川普早就说了，这个金砖国家就是反美的军事轴线。更核心、更关键的事情是我们也要看到现在中国大陆针对于伊朗武器上有哪一些的进补呢？他给了他哪一些东西？画面 CG 我们再来带观众朋友快速的看过一下，数千吨的军用固体火箭燃料、飞弹零组件、长程防空飞弹系统传出。还有下定了100架的歼10C， 接触到了包括了红旗9B 跟歼20，还有这个神农的雷射系统等等。那么我们也看到这个，包括在内部，伊朗现在确实这个示威活动持续延烧，网络遭到切断，目前统计45人死亡，2000人被捕。中俄这一次在军演再加上武器的大书写，能救得了伊朗吗？中俄会做到哪一种程度，也是一个问题。委员怎么看？其实坦白讲，伊朗从上一次的美国长城的这个奔袭轰炸之后，就从来没有放弃过要把伊朗打趴这件事情。所以上一次在美国做了那一场这个非常短暂的攻击之后，其实伊朗心中大概一直都没有买单过了，他心中一直在犯嘀咕，他也不认为说这个伊朗的这个核武设施真的被摧毁了，只是碍于川普的面子，他只好吞了。所以在过去这段时间，其实伊朗一直都没有停止下来了。就他认为这个以色列一直都没有停止下来，他认为伊朗是他最大的威胁所以他无论如何要把伊朗打趴为止他这才能够消除他心中的隐忧。那么因此这场战争看起来似乎已经是箭在弦上了。那有几个点可以看得出来是在箭上弦上的原因，是因为这一次在伊朗内部的整个反政府的示威。长久以来，这就是不要说摩萨德啦，这是 CIA 在全世界最擅长玩的游戏嘛。所以过去这么多年来，我们看看全世界的颜色革命、阿拉伯半岛的茉莉花革命，这些革命背后真正的操控是谁？不要讲别的，讲台湾的太阳花学运，它背后是谁？讲香港的雨伞花学运背后又是谁？通通都是 CIA 啊。当 CIA 秀出了他所有的手段跟最后的底牌的时候，就代表说这一次就是摊牌了。那这一次如果摊牌完这个示威运动完了之后，他又没动手，那这些人就平白无故都曝光了。所以对他来讲，他不管是找巴勒维王朝的人出来放话，然后不管是动用了所有在这个伊朗民间 CIA 或者是摩萨德长期安插的这些势力，发动了各式各样的反政府示威，其实都代表说他们准备要毕其功于一役了。那么我们刚才在讲说，你说中俄的武器能不能够扭转战局我认为有帮助但是要扭转战局不容易。不容易的原因就是大家可以看一下委内瑞拉嘛。过去在委内瑞拉时，大家都提到说委内瑞拉有多少中俄的军事装备，
装备很好没有错，可是要部队的素质精良才行啊。就如果说军队的素质不够精良，战斗意志不够坚定你给他再多的武器，他都打不赢胜仗的。大家不要讲别的，光看看神学式政权是怎么在阿富汗打垮美军的。美军的装备难道不好吗？为什么去节节败退？因为政府军他的素质跟他的战斗意志的问题所以我觉得，中俄的装备是在近期才大量的进入伊朗就算伊朗的这个革命卫队，他们有战斗意志，他们素质也不错，可在这么短的时间之内要娴熟这些装备的使用，恐怕还是有一定的困难但是我要回过头来讲两件事情，就是说对伊朗来讲就是说伊朗当然前车之鉴，他不可能不知道他当时是怎么被轰炸的。所以你说，如果美国还要走当时的那个路线，来一次长途奔袭、空中加油，再来一次 B-2轰炸机的轰炸，我认为可能就没这么容易了，因为他们上次已经打过一次了。所以呢，美国要再故技重施并不容易。那更不要提到说，伊朗看过美国怎么对委内瑞拉的所以你像哈米尼也好啦，他们革命卫队的将士也好，重要的这些领导也好，该躲的、该藏的、该做的防范都做好了。就是美国上次呢，已经是一个反美政权的教科书了，就是你不要被美国猎杀掉，你不要被美国斩首掉嘛。所以接下来，如果美国要再用委内瑞拉那一套，恐怕也不容易。那你最后你看到的就是最有可能的，就是像刚才两位将军提的，那就必须真的展开实质的攻击了，不是这么简单的外科手术式的这个斩首就可以解决掉了。好，那就算美国跟以色列在这一单赢了，我也不认为长远来讲对美国跟以色列是一件好事了。当然，对以色列来讲，他可能也不在乎，反正他结的仇够多了，他也不多加这一拖。但是对美国来讲，大家不要忘记伊朗不是委内瑞拉。伊朗还有宗教的力量是存在的，所以全世界的恐攻恐怕又要再度兴起了嘛。当你今天把伊朗这样子猎杀掉了，然后政权把它推翻掉了，你真的认为你就可以把伊朗整个吃下来了吗？巴勒维王朝当时是怎么垮的？巴勒维王朝如果有真的这么英明、这么神武的话，当年不会垮的。所以今天你再把巴勒维王朝找回来，就跟你当时把伊拉克、把阿富汗拿到之后，你找了傀儡政权来是一样的。你能够支撑多久？美国接下来要不要驻兵？接下来反过来的反政府示威，就是其他的这个现有的这个伊朗现在的这些宗教力量了。那么巴勒维王朝应接得过来吗？所以接下来美国要不要陷入伊朗这么大的一个泥淖里头对美国来说，恐怕要这个仔细的好好考虑了。那当然，你说对川普来讲，他可能不在乎，但是这个长远的后果，美国就必须要来考虑来承担了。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